拜托不要这样笑，让我的心脏出现裂痕。在爱情的世界里，没有所谓先来后到。你有表白吗？对，表白了，嘴巴会说谎，但是眼睛不会说谎。我喜欢前辈。不要再继续，你跟你的爱情都会变垃圾。既然终究还是会消失，我要让它消耗殆尽，在这过夜吧。什么？我只要牵着手睡。我有爱人了，未来戏剧台6月20日晚间9点。